郎平离个人执教全马冠就差一个世锦赛冠军，就等朱婷帮他实现了。郎导执教女排期间获得了无数的世界冠军，唯独缺少一个世锦赛冠军。在2014年世锦赛上，女排也是屈居亚军。如果女排能够在今年的日本世锦赛上夺得冠军，那郎导执教女排过程中将获得全满贯，这是一个无上的荣誉。那以朱婷为队长的女排能完成郎导的这个梦想吗？很有希望。首先是女排逐渐适应了美国女排和巴西女排的快节奏，这对女排来说是一个非常大的进步。在之前的比赛中，女排只要碰到节奏变化快的美国女排和巴西女排，总是会陷入对方的节奏，然后被对方牵着鼻子走。现在的女排已经适应了对方的快节奏，可以按照自己的节奏打比赛，也可以适当的提速，所以女排不再惧怕快节奏的对手。女排逐渐度过新老交替。徐云丽、魏秋月和惠若琪的退役让女排进入了新一轮的新老交替。随着女排的逐渐磨合，龚翔宇、丁霞等年轻球员逐渐成长起来，虽然表现不如老队员稳定，还是也逐渐变得稳定，而且每个队员都有自己的特点，所以新老交替完成后的女排很有希望冲击世锦赛冠军。年轻球员得到锻炼，李盈莹、胡明媛和刁琳宇等一批年轻球员得到了很多锻炼机会，并逐渐飘起大梁。尤其是李盈莹有可能成为女排未来的核心主攻手，再加上胡明媛的异军突起，丰富了女排进攻战术和球场节奏，是郎导手中的骑兵。郎导把自己的一生都贡献给了女排，为了女排取得更好的成绩，自己带伤陪女排训练，再加上女排姑娘们也非常争气，所以取得了很多世界冠军。但是到目前为止，郎导就缺少日本世锦赛的这一个冠军，希望朱婷队长带领女排夺得这块金牌，帮助郎导完成全满贯的梦想，帮助女排再次走向辉煌。